边的咖啡、悬崖上的咖啡、樱花树下的咖啡，我的帅哥同事都带大家体验过了。那么今天我们要喝的这杯咖啡呢，它就藏在深山密林处，天然氧吧中。趁春日正好，赴一场与大自然的浪漫之约。每一道蜿蜒都是靠近醇香的印记。踏入这片绿光森林，一间木头咖啡屋悄然隐匿其中，宛如童话中的秘密小屋。阳光透过斑驳的树叶，洒在每个角落。光影交错中，咖啡豆窃窃私语，窑烤面包悠悠呼吸，混合着森林中清新的草木香。时间仿佛在此刻静止，在这里你是自由的，每一个角落都可以拥你入怀。你也想来喝一杯咖啡吗？